您不打算把实情跟行情说吗？北辰，我就是来见他最后一面的。爹，爹，您没事吧？我在门外就听您咳得厉害。 没事儿，爹。爹年纪大了，难免会有些小毛小病。没事儿。爹，我看您脸色这么差，要不我给您请个医生吧？不用了，刚住下，就别兴师动众的了。爹一直在监狱里待着。 身体自然会弱一点，有机会调理调理就好了。哦，对了，爹，我想起来刚给您炖了冰糖雪梨，我这就给您端过来。嗯，快去吧。 您这是又咳血了，您不打算把实情跟行情说吗？北辰，咱俩不都已经说好了吗？我就是来见他最后一面的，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，但如今。 有你在他身边，我也就放心了。爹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的照顾他，呵护他，一生一世。爹相信，爹都知道。北辰啊。 我有点累了，想一个人躺一会儿。好，那待会儿你醒了，我们两个再过来。好。